任小月，快睡觉啊！睡那么早干嘛？明天不是休息吗？明天我还要帮别人去杀猪啊！那我也去帮忙好了。不要去啊，杀猪很脏的，又要起很早。我不怕脏，快点睡，明天记得叫我。对，给我们家杀苦，原来是这样子啊！好，让我们扣啊！好，谢谢啊！嗯。任小月，回来了，你怎么不带我一起去？哎呀，搞忘记了。我都说了，我不怕脏。下次再带你一起去啊，拿着。这是什么？猪油啊，人家给的。那我今天就烧了。不用，我自己来。哎呀，说了我来。吃饭啦！很久没有吃猪油拌饭了，很香啊！当然香啊，自己家养的土猪啊！以后干活带我一起去吧，我不怕累，也不怕脏。好，累死你！